各位观众，又来到我们深夜十二点啦。那么今天一样为大家带来深夜之不能说的秘密。好，我们赶快点开来看一下是什么吧。到凌晨两点为止。今天也是龟。龟影圈，龟影圈要是龟啊。今天是金币龟。要打吗？要打吗？要吗？要吗？好啦，我们现在要来跟法师打这个突然出现的金币龟。然后刚要进去之前，他还写多，哎呦，我的名字怎么笑我一笑？他说那个，刚写什么？多人游玩金币会大量出现。然后刚被 FB 跳出来打断。好，那我就赶快跟法师来打打看吧。意思是你没有朋友的话，你就不用拿钱了。哦，是哦，哦对，没朋友就没钱了，也太可怜了吧。意思是你朋友就是你的钱。你没钱要找你朋友就对了啊！不要这么黑暗啊，神经病哦！才要被黑暗怎么啦？会大量出现哦，所以我们要clear perfect， 没有先生，请给个 perfect 好吗？啊，不是金币会大量出现吗？洗洗地了，不要洗啦，射啦！好大量哦！对啊，蛮大量的2000块，这样算多吗？其实我平常没有在注意下面的钱累积多少我的，其实我没在注意。那2000到底算多还是少？不知道，我也算多感觉。哇，好多哦！捡不完，超多，捡不完哎！恶心死了，好多，它简直是喷出来，像喷泉一样，你知道吗？管了，太恶心了，不管了。超远的，好臭。他又喷的超级多啦，很恶心，好多，会不会等下喷出一颗瘦神玉？等一下王冠碰到啊！王冠，王冠不要，怎样？王冠不要打啊！为什么？想要喷更多的喷点？真的好多，这超多用喷的好不好？王冠的钱我不敢捡，王冠的钱是用撒的，是不是？这边用喷的，王冠用撒的。他才会建木间呢，大只还小只？小只的啊，还好吧，这应该还好啦。我不管了，那个是。超多这个！不要打，你捡不出。好多、哦，超多的啦。你这多了，你现在是多了。你怎么变直的？刚不是横的吗？有没有超多超多？完了完了完了！网的量是正常的啊！哇哇，不用玩了！哇，没游戏了。小怪喷很少，大怪喷很多。没有，小怪喷很多，大怪喷很少。没游戏了。删什么删啊？我们来看有没有开到大只的好了。兽神玉龟，真的啊，他背上那只兽神玉啊。那只？对啊。一只大只都没有哦 ，low 那你有没有打第二只？可是钱掉的真的蛮多的不过其实我不缺钱。不要讲出来啊！我真要讲。好了好了，有缺钱的，错过你再慢慢后悔吧。没缺钱的就当做不用后悔吧，就当做没什么吧。就看我发疯捡了，刚打几关啊？捡了四关的钱。OK， 好，那今天情报为大家带到这边结束啊。那大家下个情报见，大家拜拜。